兰顿。没有黑暗，就没有。谢谢又细又长，杀伤力强。来一把这狗头银。欢迎来到英雄联盟。谢谢承诺陪您到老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。感谢安妮儿的小熊，谢谢又细又长。垂死的星辰。哎，先打个不灭。我先把这奥恩牵制住啊，这样蓝枪就不会死了。好。我能做的已经做完了，谢谢。每天都一样，感谢凯旋日亏15万。先不回了，这回去也没啥意义。这奥恩把药都磕了，谢谢梁早，恭喜凯旋。再来个小300啊，想参与可以参与一下，多完成几轮，今天最好是能给他整成1000。不灭摸你。生是轮回的一部分。不灭摸你，周小兵。已经结束了。我有不灭了，摸你。不灭摸你。我炸。我们即将迎来清算。其实不炸好一点。炸其实没啥意义，不灭摸你。但是如果他非得要找我们打，我们也可以跟他干一仗。有些事必须一直掩埋。啊，不灭摸你，12层。平威枯萎炸，好了，就要降临了。我没蓝，他也没蓝。先去插个眼儿的，省着蛤子赶上我们。吸点血。你们的灵魂将会被雨神称量。说呀！我告诉你，这波我要死了，都那么累，非得让我搞一下摄像头。这奥恩怎么耗血比我耗的狠呢？不应该呀，我有吸血，他连血都没法吸。俺俩都是多兰顿，凭啥他耗血比我狠呢？有饼干，刚才他磕饼干了吗？他是传送回来的吗？他好像没传送，他是打了个装备。
这个小山头。哎呀呀！塔下收波兵，和平一点。很快，这儿就什么都不会剩下了。没扣出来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我生了。为恩赐，我愿意前往。你也生了。点回尘埃吧。真的，这奥恩这回血怎么感觉他血比我回的快呀？他被动也不带回血的呀。俺俩就谁也别碰谁啊！你们的精神，我你一下，真和平啊！和平点好啊！咱俩谁也别打谁啊！死亡祭祀就要开始了，你的内脏将用来沾染。我已经有点要无敌了。这都没死啊！十二成没了，有点烦。我给你来一下子，别着急啊，把他抠死。哎，我的十二成！功夫不负有心人呐，十二层来了，回家了。物们最好在墓穴中沉睡。刚才没蓝啊，刚才 E 了就没法抠了。先来个西地海，再来个小皮海，燃烧宝石，无敌了，传送。买不起我的发型。舒瑞玛的事让我打个不灭得了。他带的是点燃哦，小心点。急了啊，有点急了。死亡与我同在。就怎么的，就非得干一下子，不干就不行，是不是？你说我在这好好的补刀，你就非得要先手，跟你和平吧，你又不和平，怎么回事呢？这不杀就不行，就非得要野我。直播间有个300的办卡抽奖，还有一分钟就开奖了啊，兄弟们想参与可以参与一下。马上结束了，还有1分40秒。这事儿永远都不会停息。
打个不灭得了。我也不是那么很想杀人，我说句实话。生是轮回的一部分，就非得要杀人，是不是？就非得要杀人，非得要杀人，就不杀人就不行，就不杀人就是不行，就非得要杀。为什么非得要演我？为什么非得要演我？谢谢山羊，可以一个狗头云在这补会儿刀，就是不要啊，就是不要。喂，走吧，下边再来吧。关键我炮车没扣着怎么办？我很想扣一下这个炮车呀。我把这炮车扣了，别的都可以。炮车扣完，我把这石头人给扣了。我想，就非得就是必须就得杀人，不杀就不行，就不行啊，就是不行。是不就是不行？就非得要野人，野人，啊，非得要野，非得野人，你大爷！我们即将迎来清算。把这石头人抠了，我们传送回家。好了，回家了。我们回家以后传出来，没蓝了，出个大冰心。人越多呀，这怎么办啊？完了，我好像又够呛了。五个人，等会儿大招不行，他让我等吗？我等会儿，我怎么等？他也不让我等啊！我等了，他不给我机会等啊！哎呦我天！看来这是一场硬仗啊！上路有别人。给你个大嘴巴子，我让你在这操。波比来干什么玩意儿？来波比，炸！湖北抠死我！
十二层。哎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为什么打这个小驴人，他身上有那个就是减伤的那个效果是什么东西？是小驴人的被动吗？存在着不朽。拆个钟吧。没地方抠了呀，这枯萎，把抠一下，这儿就什么都不会剩下。把波比杀了，波比太狂了吧，波比啊！波比狂成这个样子吗？怪抠！往事是描绘着未来的挂毯。大一波，枯萎。别切！切！别跑了！枯萎。先把泽拉斯杀了，是我一抠。我的炮车，我气死了。烦恼之物们最好在墓穴中沉睡。你干啥呢？枯萎，是我一抠。老波比想秀我。减治疗吗？啊，点盐，我说的嘛。回家了，再来点啥呢？来个蟹手吧。这耽误我抠的时间呢，真是。本来我现在都能八百了，我感觉。来个舞台吧。这事儿永远都不会停息。我感觉以我的装备，现在来个舞台应该没什么问题吧。我可以让他们有五个人。但其实没破路还是有点危险，毕竟我们家这队友那把不太行。枯萎，给你来一下，我再给你来一下。这我都没去找你们，你们就非得要来找我。有些人呐，这真是，这就证明了一个道理，就是人善被人欺，你知道吧？太善良了，简直是人善被人欺呀！你守候了数个世纪，打个大龙吧。谢谢 Lucky King。这一个也必须终结。
干一波，这不喷他 Q 了吗？啊！我先给你来一下子，能不能让我下来一下？这，我给你来一下子。去追队友去了，让他追吧。天空去中路补炮车去。不用去锤子的心。炮车，算了，我炸补不着了，炸了也没补着，恶心。谢谢木木森，给大家再来一个300的办卡抽奖啊！想参与可以参与一下，哭呗。我看咦，快快再补个兵，好，枯萎，先把这塔拔了，枯萎，耶，抠屁地了，有点烦，给我踹回去。差一件，来个跑得快的装备。兄弟们，给个舞台，我来一波1v5，你们去大龙，我来一波舞台。谢谢没了蜡笔的小心。来一波舞台，有些事必须一直掩埋，先把他们放出来。不行，咱就杀泽拉斯，这都小问题。先把波尔比杀了，炸！扣扣扣扣扣不着，枯萎。谢谢有马泽法克，枯萎，枯萎，枯萎，给大家结个账。